大家好，我今天要讲一个笑话。幼儿园办活动，共有三个小班，每个班出场都要喊口号。小一班喊的口号是“小一小一勇夺第一”，小二班喊的口号是“小二小二独一无二”。等到小三出场时，喊出了令在场所有人都笑趴的口号：“小三小三，爸爸的心肝。”全场妈妈们都笑到昏倒。谢谢大家。